সুগার কেন আরো তা চালাই দে送你的祝福还能靠近吗？好久不见，你还过得好吗？怀念我们当时的对话，甜蜜有多高？已经好久没联系，如果还在一起，今天是特殊的日子，你生日我怎么能忘记？你说我坏记性，没给过你惊喜，对我来说浪漫的事只要和你在一起。什么怀念过去的日子，岁月积累平淡的故事，虽然会有些争执，因为在乎我们都很固执，但那段普通又珍贵的岁月，你一直都会默默地陪在我身边，想祝福你有没有机会？